随着他讲话的终结，我开始意识到，他一定是某一位扬声大师，因为他不仅仅通过沉降展示给我看他对元素的控制，当他这样去做的时候，还对我加以指导和解释。我坐着思考，这是怎么一回事儿？他认识我，我的孩子，他即刻回答了我的疑惑。我认识你很久了，通过你自己有意识的努力，你提升了自己的思想，这让我在这个时候找到你，成为可能。虽然我总是跟你保持着连接，那时我们都处于更加精微的身体当中。你想要接触某个扬声大师所付出的有意识的努力，为我可以用一种更切实的方式来到你的身边，开辟了道路。也就是说，以一种你在物质层面的感官可以感受到的方式。我看到你并没有在你外在的意识之中完全的认出我来。你出生的时候，我在你的身边；你母亲去世的时候，我也在。在恰当的时机，我指引你和洛特斯走到了一起，这样你取得的成就不会延迟到来。再一次，我帮助你，把你和你的儿子连接起来，是在这一世的转世过程当中。不过，现在，请你耐心一些。请静坐片刻，仔细地观察我。我会向你透露我的身份。我按照他的要求做了，也许过了整整的1分钟，我看到了他的脸、身体，还有衣服。他变成了活生生的、有着呼吸的、可以触碰到的临在，圣哲曼大师。他微笑着，回应着我的惊讶，享受着我惊喜的回应。他站在我的面前，一位像神那般宏伟的人物。他身着镶嵌着白色宝石的长袍，眼睛当中闪烁着光与爱，展露并证明了他的统领还有威严。他解释说，大部分的时间我都处于这具身体之中，是我忙碌于人类福祉之时，除非我现在需要做的工作需要与外部的世界进行更密切的接触，在那种情况下，我会让自己的身体呈现出适合我目前工作所在国家的外表还有穿着。我惊呼道：哦，现在我知道你了，我见过你很多次，是在内在的意识之中。我的孩子，他解释道，你理解真正的掌控实际上是什么吗？我们处于扬升的状态，可以控制我们所在世界的原子结构，就像一位陶工掌控他的粘土那样。宇宙中的每一个电子和原子服从于我们的意愿和命令，因为我们通过神的力量来控制它们。我们已经获得了命令他们的权利。尚未扬升的人类惊奇于这类事情，但是我告诉你，对我们来说，改变我们身体的外貌和活动，并没有比普通人更换他们穿着的衣服更加费力。人类意识中的不幸状况，让个体处于自我创造的局限之中，这是他们心智的特点，要么恐惧，要么嘲笑，
心智不能理解的东西，或者更糟糕，陷入无知的状态，去说那根本不可能。就特定的人类状况而言，某件事情或许是不可能的，但是神之自我，也就是伟大的圣光，可以改变所有的人类状况，因此没有什么是不可能的。每个人的内在都拥有着生命的神圣火焰，而且他内在那部分神之自我都拥有掌控权，不论他在宇宙的什么地方。如果他出于自己心智上的惰性，不去付出必要的努力，不去矫正他身体和心智的那些旧习惯，那么他就会继续被自己锻造的锁链束缚着。但是如果他选择去认识自己内在的神之自我，并且勇于给予神之自我对他所有外在活动的控制权，他会再次获得超越所有物质的掌控权。这一切权利从最初起就是他的。时间已经到来，很多的人类正迅速地觉醒，他们必须以某种方式去理解，他们已经一次又一次的，有的时候是成百上千次的转世了。每一次他们都活在一具新的物质身体当中生活。重新转世法则是人类成长中的活动，它给予个体建立平衡的机会。曾经在一些状况之中，他有意识地让自己陷入了失衡，这只是补偿法则的一种表达，或者可以称之为因果法则，一种自动平衡的过程。它掌管着这个宇宙所有的力量。对这个法则正确的理解，可以解释人类经历的很多状况，否则的话是无法给出合理解释的。它是对人类创造的无限复杂性和经历的唯一合理解释，并且揭示出所有外在显化所依赖的运作还有法则。它让人知道没有所谓的偶然或者意外，所有的一切都是在这个法则直接、准确而且完美的掌控之中。意识的每一种体验都有一个前因，而同时所有的一切又是将来产生结果的起因。如果在一次转世过程中，一个男人伤害了一个女人，他一定会转世到一具女性身体当中，经历类似的体验，直到他意识并且体验到他曾经让人承受的伤害。同样的，如果一个女人不公正地对待一个男人，或者伤害了他，他也会经历类似的体验。这是一个人被迫，或者说自己强迫自己来体验他在自己世界创造的所有事物之间因果关系的唯一方式。一个人可以创造并且体验他在自己世界中想要做的一切，但是如果他选择去做的事情导致让其他人体验到了不和谐，那么他就会强迫自己体验类似的状况，直到他理解了他自己的创造给宇宙其他的生命带来了哪些影响。跟我来，我们来回顾你在法国使用一具女性身体时在物质层面的生活。那时的你是一个有着非凡成就的歌手，你的声音拥有罕见的美丽与力量。随即，我毫不费力地站在了我的肉身之外，我清楚地看到了他躺在了地上，
我在想，这具身体放在半山腰的位置是否安全？圣哲曼回应了我的想法，他回答说，不要分神，当我们离开的时候，没有任何东西可以伤害到你的身体。注意看。刹那间，我看到它被一团白色的火焰包围着，形成了一个直径大约50英尺的圆圈。它用右臂环绕着我，我看到我们从地面快速地升起，很快我就适应了这种频率的活动，并没有一丝在空间之中移动的感觉。只是现在我们向下望去的时候，已经来到了法国南部的一座小镇。他继续说，在这里，你是一位独生女，一位美丽女人的女儿。她的生活方式是理想主义的典范，远远领先于她同时期的大多数人。你的父亲是一位忠诚的伴侣和丈夫，他很有文化，并且受到早期基督精神的启发。每个环境中的以太场域都记录了曾经发生的一切，那个区域发生的一切。我会重现这些以太记录，然后你就会看到真实的场景，记录着你生活的每个细节。你在这个镇里教堂唱歌，跟随着一名老师学习，他说服了你的父母，让他来教导你，你进步很快。后来他们搬家到巴黎，随之你获得了更大的优势。在1年强化学习之后，你获得了在法国女王面前献歌的机会。通过她的帮助，你得以在她的很多聚会当中露面，这给你带来了成功的音乐事业。接下来的5年中，在法国，你的成功给你带来了非常丰厚的礼物，你积累了很多财富。突然之间，你父母双亲经历了死亡的变故，这对你的冲击很大。随后，你重病了几个礼拜。当你痊愈，重新的回归到你的音乐事业之后，通过最近悲伤的经历，一种新的同理心特质来到了你的声音之中。一个在你音乐探索上给予你大量指导的人，成为了你公众工作的主管。你开始依赖他，认为他是一个值得信赖的人。然后你又经历了14年的辉煌成就，这之后你突然病倒，在1周内就去世了。你遗留的珠宝和财富被交给这位主管保管，用以帮助他人，同时用来完成你毕生都致力于的某些计划。你的葬礼刚刚结束，他的内心就发生了颠覆性的转变，让贪婪全部占据。现在我会展示给你看，他是谁，是这一世生活当中几年前你在美国遇到的那个人。生意上的那次变故，我相信你记得很清楚。在这里，他向我展示了一个商业协会。大约10年前，我还在西方时，试图向这几个人提供帮助，跟来自比利时的一个政府代表有关。他继续说，这个人在这里被赋予一次机会，来纠正他在法国时对你犯下的错误。情况被展示给他看，他也了解整个状况，因为是我们展示给他看的。但是他还不够坚强，让伟大的宇宙正义法则通过他进行作业，从而平衡债务。如果
他自愿去这样做，就会给他带来很多方面的平衡，让他在这次转世过程当中进步得更快。因此，一个人外在的生活让这个人被捆绑在必须要做的事情上，转世持续的挣扎和痛苦的滚轮当中，直到我们让内在的基督之光照亮并净化我们，从而让我们只对神圣计划进行回应，那是神之爱、和平、完美的创造。这样学习到的东西，一个人永远不会遗忘，因为这种客观的教学在视野和心智当中记录下这般体验，视野当中看到这样的记录会更加的深刻，因此会在外在心智活动当中受到更多的关注。这段被遗忘已久的体验，本质上无疑是在我们的记忆之中永久性的存在着，因为直到今天，我仍然可以回忆起每个细节，就像是我跟他一起观看时那么清晰。他继续说，现在我们将回忆起你的另一次转世，你在埃及的那次。我们从地面上升起，快速地向前移动着。当我们穿越过一片美丽的水域时，我对地中海变得很有觉知。我们继续前往卡纳克和卢克索，然后再次降落在地球。他说，仔细观看，这里记录了位于卢克索的一座非常古老的神庙，不是现代考古学家正在探索的那些遗迹，它比迄今为止发现的任何古迹都要早。如果人们知道要去哪里寻找的话，他们会发现保存完好的宏伟庙宇。一个遍地废墟的地方，这是现代旅行者看到的，真实的场景则被以太层的活动取代了，就像它最初的模样，呈现出全然的美丽，还有辉煌，远比现代人们脑中的任何事物都要壮美。花园和水池的周围环绕着巨大的白色大理石和玫瑰色花岗岩的石柱，整个地区都富有活力，真实生动，就像今天地球上任何一座拥有物质形态的城市那样。这一切呈现出完美的自然和正常的状态。我禁不住问，他怎样让这些体验变得如此生动？他回答道，人和他的创造以及大自然都在以太层拥有着一个对应的存在，一个模板，不论这个人走到哪里，都会在他周围的环境中留下永久性的印象。一个人的活动和生命体验总是存在于他自己的气场之中，相似的记录也存在于每个地区的能量场中。扬升大师可以选择复活或者重现个人能量场中曾经的活动体验，不论那个人在哪里，因为扬升大师根据原子结构聚集起来的模式总是在那个人的能量场中。当扬升大师重现某个地区的记录时，他必须要在同一个地方进行，因为这样的记录当重现发生时会成为与最初在物质层面存在时相同的形式还有结构。通过这种方式可以重新聚合起整座建筑的物质架构以及它们周围的环境。如果扬升大师
想要这么做的话，以实现某种良善的目的。当一个人获得了这种神赐予的统治力量时，他也可以为了学生和其他人的成长与指导，去披上外衣，并且复活任何他想重现的事物。当他这样做的时候，他会像石像一样真实的存在。重新披上外衣的事物可以被录影，可以进行处理，可以触碰到。对于那些使用物质感官观察它的人来说，注意，他提醒我，你正在自己更精细的身体当中体验这些活动，但是它们仍然是真实的，因为你的物质身体仅仅是你自我意识、思考和体验的个体所穿着的外衣。就好像在寒冷的冬天，你穿着了一件厚重的大衣，在非常温暖的夏日，你只穿着轻便的衣服。你穿着轻便衣服时获得的体验，肯定不会比你穿着厚重大衣时的经历更加真实。我想请你注意这一点，这样你会更加的了解，更加去充实、体验限制更少的生命活动。我们检查了那个地方，它周围的乡镇，还有建筑物。